夏天，陈情令横空出世，让肖战和王一博两位年轻演员一夜之间成为顶流。戏里的魏无羡与蓝忘机，一个洒脱恣意，一个冷峻深情，角色之间的羁绊仿佛注定延伸到现实。幕后花絮中，两人之间自然的笑声、眼神交流、默契配合，成为无数观众心中的真实友情。有人说，那是一段纯粹的、没有任何杂质的青年情谊。然而，正是这种高光的起点，也埋下了后来的伏笔。顶流光环并不是一份单纯的礼物，它同时意味着巨大的流量争夺、粉丝分化和资本操控。从此刻开始，他们的友情就注定要经受考验。成为顶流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每天都活在放大镜下，意味着任何一个微笑都可能被解读，任何一次沉默都可能被无限放大。肖战和王一博作为顶流中的顶流，承受的压力远非外人能想象。他们从最初的搭档变成了竞争者，品牌代言、资源分配、奖项评比，甚至舞台站位，都能成为粉丝争论的导火索。而在娱乐圈的生态中，顶流之间很少能保持长期的亲密，因为彼此太耀眼，资本与市场自然会把他们推向对立面。这不是他们的选择，而是行业的残酷。粉丝本是偶像最坚强的后盾，但在某些时刻也可能成为最尖锐的刀锋。肖战与王一博的粉丝群体早期因为《陈情令》而紧密相连， CP 文化更是盛行一时。然而，随着两人逐渐走向各自的事业轨迹，粉丝间的分歧开始出现。一方面， CP 粉希望他们保持互动，甚至幻想戏里戏外皆是情；另一方面，唯粉则希望偶像独立，不要被另一方绑架。这种拉扯让粉丝内部矛盾激化，最终演变成大规模的网络撕裂。友情是否依旧，已经被淹没在粉丝的呐喊声中。2020年初的227事件，让肖战陷入前所未有的舆论风暴。彼时，王一博保持沉默，没有任何公开表态。这份沉默被部分人解读为冷漠，甚至是切割。然而，从另一个角度看，沉默或许是一种保护。娱乐圈的生态复杂，一旦表态，可能会让矛盾更加激化。王一博选择沉默，也许并不是因为不在乎，而是因为知道无论说什么都会成为导火索。这份沉默成了他们关系最敏感的注脚。从《陈情令》播出至今，已经整整6年。期间，他们多次出现在同一活动，但几乎没有任何互动。舞台上，他们仿佛是两条平行线，既不会交集，也不会碰撞。这种同台不同框的冷漠画面，被无数媒体解读为友情终结的铁证。但事实真的是如此吗？或许这是一种默契的保护色。在粉丝情绪如此敏感的环境下，任何一个对视，一个笑容，都可能被过度解读，被放大成新闻。与其成为炒作的对象，不如保持距离。冷漠的表象，或许是一种最无奈的守护。在娱乐圈，演员并非完全自由的个体，背后有团队、有资本、有品牌方的需求。肖战和王一博同样如此。当资本需要他们对立时，他们就必须对立；当资本要求他们保持距离时，他们也无法靠近。这种无形的牵制，远比舆论更冷酷。所以，那些看似渐行渐远的画面，或许并不是两人的选择，而是身不由己的结果。资本博弈让他们只能以这样的方式存在。这也是娱乐圈最残酷的一面，你可以很努力，但你未必能掌控自己的人生。表面上冷漠，不代表心底无情。有传闻说，肖战与王一博在私下依然保持联络，只是选择低调处理。有业内人士透露，两人曾在某次活动后台短暂寒暄，语气温和，并非外界想象的零交流。这种隐藏的温柔，或许才是真相。他们知道，在公众面前任何互动都会引发风波，所以选择把友情留给私下。友情不是表演，它无需向外界证明。真正的感情往往存在于沉默与细节之间。无论现实如何，他们在粉丝心中早已成为无法抹去的印记。
陈情令里的羁绊，陈情令后的传说，都让无数人相信，他们之间的友情真实存在过。即便如今疏远，那段青春的光芒依然照耀着观众。他们不是单纯的偶像，而是承载了粉丝对友情、羁绊、纯粹情感的想象。正因如此，即便他们不再互动，依然有人愿意坚守这份信念。因为有时候，友情存在过就足够了。其实，肖战与王一博的关系变化并非孤立。在娱乐圈，太多的荧幕情侣与兄弟情最终都走向疏远。这并不是背叛，而是一种必然。粉丝的期待、资本的控制、媒体的放大，都会让最纯粹的情感逐渐变形。最终，演员们只能在友情与现实之间做出选择。他们的故事是整个娱乐圈的缩影，也让我们看到光鲜背后的辛酸。未来，肖战和王一博是否还有可能再度合作？从行业角度看，可能性并非零。娱乐圈瞬息万变，一次合适的剧本或资本合作，都可能让他们再度并肩。而从情感角度看，即便没有公开的互动，他们的心中或许依旧保留着那份默契。友情不是终结，而是转化。也许某一天，当风波散尽，他们依然能以新的身份，在某个时刻再次对视而笑。这不仅是粉丝的期盼，更是他们心底最柔软的可能。在当代娱乐生态中，媒体并非单纯记录者，而常常是叙事的建造者。一条关于肖战或王一博的短消息，经由自媒体、微博热搜与评论区层层转述后，原本模糊的细节会被强制去噪，但去噪的方式并不总是忠实。为了点击率，冲突化的叙述更容易被放到最前面。算法偏好极端立场，会把对立言论推送给更多观众，于是矛盾被放大，复杂的感情被简化成站队或分裂。此外，媒体叙事往往依赖框架效应，同一场景，不同的标题和配图能制造完全不同的情绪。比如两人同台但无互动，媒体可以写成冷漠断交或专业礼貌，哪一种更容易夺人眼球？自不待言。对公众而言，真相被过滤成可消费的故事，观众的同情、愤怒、怀旧都成了叙事的原料。再看粉丝制造的二次传播，粉圈信息流里，未经证实的后台聊过私下示好会被截图、配音、搬运，形成又一轮事实。在这种生态下，当事人即便想澄清，也可能因发声带来更大波动，团队不得不以沉默作为策略性回应。沉默因此被多重解读，既可能是无奈的自我保护，也可能被误读为不关心、冷漠甚至背弃。理解媒体与舆论的塑形过程，能帮助我们更冷静地看待两位艺人的每一次同框与沉默。很多时候，所谓关系破裂的结论，是在信息剪辑、情绪放大与话题化驱动下生成的产物，而非纯粹的现实写照。友情并非只有一种存在方式。面对外界巨大压力，肖战与王一博之间的互动形式发生了转变，从高调的公开热络，转为更多的私下守护与低调关怀。这样的转化并不意味着感情断裂，而是关系的一种重构。在复杂环境中，成熟的处理方法往往是收敛外显，保留核心。换言之，他们可能把友情收藏在少人知晓的片段里，而不是放在大众舞台上任人审视。时间是最好的观察者。6年之中，两人都在各自的职业与人生段落里成长，个人的优先级、团队策略、公众形象管理都发生了变化。友情会被重新定义为可依赖但不外宣的存在，它可能表现为一次私下的短信问候，一段后台的短暂寒暄，或是在关键时刻的一个匿名支持。粉丝若能把期待从公开互动转为尊重个人边界，反而更有利于长久维护偶像的心理健康与职业可持续性。最后，未来依然充满可能，优秀的剧本、合适的时机或行业的重组，均可能带来新的同框契机。而真正的治愈，不只是两人之间的和解，更是粉丝群体学会从占有欲中走出，尊重演员作为人的完整性。
若放下对证据式互动的执念，我们或许会看到一种更成熟、更温柔的友情形态。它不喧哗，不必时刻证明，但在关键时刻依然有力。肖战与王一博的故事，从《陈情令》的高光到风波后的冷漠，再到粉丝心中的执念，是一段真实又动人的传奇。或许他们不再频繁同框，但这不代表友情已死。真正的感情不在表面，而在心底。